有含故野性貪玩，霎眼27歲，時日無多，方不敢偷懶，宏願仲未了，奮鬥總不太晚。然後突然感測，望望身邊應該有，已盡有。我的美酒、跑車、相機、金錶也講究，直到世間個個也妒忌，仍不怎麼富有。我尚有，我沒有，其實已用盡所擁有。曾付出幾多心跳，來換取一堆堆的發票，人值得命中減少幾秒。